最主要是这次亚运会在杭州举办的，那么我很骄傲很自豪的，所以说带过去给朋友们，很多朋友都喜欢我们这个玩具，然后要排那么长的队，今天也排了好长的队来买的。买了就一个 3D 的拼图，然后一个他们一起的一个手办，然后买回去主要就是收藏吧，纪念一下，因为毕竟是在杭州开的亚运会。咱们最卖的最好的就是我们的那个亚运吉祥物三宝，补货上来之后立马空掉，然后再补再空再补再空，我们基本的话每天最少保证一次的补货量。